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勋基，欢迎来到我们的 Minecraft 极位生存系列第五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当然就是要盖我们的房子啦。那有没有看到我身后有这个？你是谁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勋基。那么我就是要来帮你啦。你是谁？为什么声音也跟我不一样？那当然，我可是从平行世界过来的。哦，所以你今天也是来帮忙盖房子的是吧？你看到那这是什么呢？好，那我知道了。好，那我后来就是把这座岛给铲平之后，我就开始盖了一个植树场，然后大概就在那边一直种树、砍树、种树、砍树，好一段时间。然后也在这段时间盖了一座桥，因为我觉得这样一直坐船过去太麻烦了，所以我们今天终于。可以好好的盖房子，素材真的收集超久啊！天哪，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来盖我们梦想中的房子吧 ，Go！ 好，那我们的房子目前已经盖到一楼，已经算完成咯，只差玻璃的部分。那我带大家看，这边就是到时候我们要铺玻璃片的地方。好，然后二楼部分我们还没有完成，可能还要一段时间。那我们就继续盖我们的二楼吧。好，那我们的房子就盖完咯。其实这栋房子也没说特别大，而且我跟我预想到的木头数量其实你都有差异，好像也不用收集到那么多啦。那我们房子后最后整体是长这样，对，我觉得还蛮好看的，就跟另外一个勋基一起盖平行时空的勋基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先进来一楼大厅的部分哦。我们一楼这是采用一些透光，因为我想说一楼就是可以办公的地方，我觉得透一点光，感觉屋子的气氛也会比较好。其实二楼也是差不多啦。好，那我们就到二楼去吧。那内饰部分我可能之后会自己再放。好，那到二楼的时候，二楼其实
空间隔成了两间，这边的话可能可以放个储藏之类的地方之类的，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的卧室，卧室这边的话，这边开了一个窗，就是我们早上起来的时候太阳叫醒我们这样，然后这边也开了一个阳台，我们起床之后也可以到阳台这边去看一下海景，我是觉得开着光影的时候看的时候真的还不错。那今天这段时间也是请了我们平行世界的勋基帮了很多忙，不然这栋房子我一个人盖其实也会花很多的时间，因为有他我们今天这栋房子才可以完成。好，那我们做个总结吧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可以按个喜欢，想要持续追踪你的新动态的话可以订阅我哦。那么我是勋基，我们下次再见，大家拜拜。那你先睡吧。好，晚安。这里是哪里？我回来了。